即嘛，咱加解说，迄句三性同质一法性，啊，下面一句讲，法界经中讲三性，菩提伽罗动不可得啊。搁第二组过来讲一句这個，即嘛来哈，咱搁讲一寡。有一位叫做分文禅师，伊讲安尼，讲就是我用一句话，互恁开悟安尼。迄个当时即德山山感冒，伊个开悟，个经验是因为伊有注解过金刚经安尼，所以本来是北方。啊，北方神秀那边是完全是占主相，所以讲时时勤佛性，无输也得来。啊，这都是德山上讲有相当的水准，伊敢注解金刚经，啊，所以伊嘛就讲好，这金刚经哪里，啊，就对北方来，对南方来，因南方这边是南屯北南屯啊北疆。啊！即伊就讲，我要来破海魔镜魔术，后迄个唔免修得当开悟，讲即叫做邪说。啊！来到即个我接近南方，接近南方这边，南方是广东一带只哈。啊！即到只阿伯阿爹袂点心，爱巴肚枵，啊！就买落个买点心来食呢，即阿伯讲慢食。啊，是啊，我问你，你打迄打啥因？拢叫做金刚量所操安尼，就讲金刚经的注解，所操叫做注解。但是伊讲好，我问你，啊，你若答袂出来，我甲你问金刚经的内容，你若答袂出来，我小兵好准送你做点心安尼。啊，我问你三句，就过去心不可得。现在心不可定，未来心不可定，什么安尼？安尼俩系啊，德山上咁说，无当答你。迄就讲，时间空间是无三界，无三界怎样吼？无过去，无现在，无未来，我搞不懂啊。啊，迄个是啥物？我那嘛是结讲迄个空性，但是伊若回答迄个空性，就讲唔对啊，未使用语言回答。啊，各位哪里去走？今麦来到龙潭禅师家，啊，要来个指责龙潭。但是来要见的中间都黄昏，已经要暗了。啊，像这龙潭禅师甲讲，你个倒等于。啊，明仔载咱来开来讨论安尼。啊，当中加一把电话费给伊。啊，电话费等于，这个电话费加来我过。这两个谈到结束，第三，什么安尼？啊，种我过来，用这个个表示，第三家底下开我。啊，啊，不过后来知第三已经静啊，你又唔敢讲。讲到也甲你讲三十万，讲唔到甲你讲三八十八，即个阁有事有表示，但是即马即个上诶即分文禅师吼，伊就讲安尼啊，讲就是我用一句话互你顿悟，无那是只是将一杯屎，甲你泼到头壳顶安尼尔，吼，伊讲语言上甲提示学人，就是因为要互恁。先参，啊，甲定我安尼，好、哦，所以甲讲吼，即嘛一个问题就讲，因为众生，即、這个心太复杂，你若无明明甲用，敢若像讲照着这语言甲文字，啊，敢若像照着镜头啊，甲讲话题对象，即嘛问题唔是要爱文字语言哦，是要由文字语言破了后。较定我安尼，所以今日这众生，你若无学、无甲读、
无甲研究，注意，迄、那个风险要安怎行出来？所以咱唔是讲乱听，啊乱学，啊无一个目标，啊你就讲将来我要开悟。这个法师，安尼万无目标呢，讲遐讲遐讲，无一个中心思想出来，这不可能。啊，我怎么个跟你讲？慧能大师有一天甲弟子宣布，有一项物件，无文无这个个无头无尾，无名无字，是啥物啊？这个心会就一个就讲出来。讲就是诸佛本愿，啊，心会佛性。那要甲讲用语言回答，唔是唔对哦。可是慧能大师讲，啊，就甲你讲无名无字，无头无尾啊。啊，你佫讲心会佛性，就甲骂。我你呐，安尼都亲像佫揢一个马草，家己弄到头壳里面。人好好，啊，你就甲治咧，啊，来甲蒙蔽。所以这句话，大家人去思维，因为事实讲语言文字未当讲出来，搁到无头无尾，就是骗虚空界，无当去找头尾，哈、哦。这今天都有写一段哈、哦，这是拢进前看过的，啊，我即嘛有一个出家人，有一个人忘记，忘记见地藏菩萨。啊！这地藏菩萨问伊讲：“你平生修啥物？作何业啊？”用我平生干那持妙法莲华经。啊！那讲佛陀嘛教恁持啊，啊！伊这么这地藏菩萨讲：“自自自不思索，我法妙莲殊啊！”哦，自自自。不思索，不思索，讲唔能够讲，就未讲就得着。迄、那个法，伊在讲迄个法，微妙，唔是想的，唔是讲的。今仔日是不得已要传法，无讲袂使。唔过你唔当个执法，执法你就错嘛。可是咱阿哥无迄个水准，当讲不执法的。第三个，咱并无识。当时这个壁中禅师哈，伊地主有一个慧山，加一个叫做韩岩，一个叫做韩岩。即嘛，这个慧山就甲问韩岩，讲你伫师的面头前，让师若问你一句话，啊，你就会当回答十句。但当时这个壁中禅师甲慧山讲，讲这个徒弟吼会加。会加一下呢，你好加关心。啊，像这壁中禅师讲了，这慧山就加这个，有一天就加这韩岩讲，讲我知影你伫书的面头前问一回答十，是一个辩才无解的地主安尼。但是我只问你一句话，父庙未生前本来面目是啥呢？哦，这个问题就对啊，韩岩无同答你。因为直直骗，即马就讲请慧山师兄你甲讲者，伊讲袂使。我真啊，甲你讲，你有一天来开悟，你会怨叹我。啊，正了吼，唔讲，就是欲找直直骗啦，变无一句佛性，无妙未生前本来面目安尼。我找读遮济，啊，伫书的面头前，伊若问我一人，我就答答案。啊！惊师兄问我一句话，我都无当回答。哦，好啊，不爱学啊啦。学遮久，佫无学遮济，佫无当回答，我不爱学啊。我要倒厝来突破，倒做一行卡证安尼。啊！才以前去到南洋迄、那个中国师遐，准暂时了休止。啊！即嘛着看伊后壁园仔里安尼，足济草啊。啊！才着去摊草安尼。去探草，探草，探到一块石头。那块石头起来，怎个牵你啊？那个牵到一个竹啊，那个清脆的声音哦，真会忽然间
震啊！啊，震了吼，伊即马准身躯入去洗洗，准向因师兄西方向甲拜，讲今仔日师兄，我真感恩你，你比我诶爸母诶因先过几百倍。今仔日当时你若甲讲吼，都无记得。再甲讲一劫蒙所的，更不加修持，动用用过多，不对超人机安尼。即马我想，迄、这个德山双剑，伊若无金刚经的基础，嘛无可能龙潭禅师甲分一百点啊会，甲讲是虾米安尼，离开我。搁在即个个寒岩，若无讲看侪看足侪。作为基础，可能嘛无可能用一块石头去建到底啊，啊就开悟了。哦，啊，不你开悟，迄、那个开悟，迄、那个是啥？是悟呢？是证呢？迄、那个内底并无写，伫经典并无写，是有甲咱提醒。迄、那个是不离文字，是教化别团。哦，迄、那个是无名无字无头无尾。啊！即你道者爱来思维，比如我谈到书，甲恁讲啊，开始什么，啊，要叫人悟什么，啊，入什么安尼？哦，啊，即到悟中又是什么？哈、哦，啊，主是什么？本是什么？什么？这几件事透露一出来，但是唔过，迄个是不离本质安尼，啊、哦。你个想讲道育、道富、女中士讲个安尼真水啊！伊讲个唔对，无唔对，但是经典有写，无唔对啊。为什么大摩祖师个讲得着皮、得着肉、得着骨？皮壳就是成功了吼，那蛋白头呢？要注意哦。但是皮壳伊基本足强哦，伊过去压袂去下过来中间哦。以咱中国的四书五经，头大头，《道德经》《南无经》，读甲无法通读落来，拢这都无啥。啊，到尾去拜到一个师，搁再去出家拜到一个师，拜了嘛无啥安尼，无啥到尾去分流较骨多，但去到遇到一个叫做神秀，唔是迄个神秀啊，啊有一天。忽然间，他个听，听到这个所在起火雷起来，起火雷个叫起来要吃药安尼，所以忽然间空中有声音甲讲唔当吃，药袂使吃，所以你是一种真好的征兆。啊，再来就他个无人，他伊要阁离开，因此甲讲，你去少林寺啊。去少林寺遐有印度来一个环境，迄、那个是听讲有去度牛母地，但是因缘无顺，所以今仔日已经稳顿伫啊，你去啊拜为师。我正要甲你讲精神甲努力啊，甲牺牲啊，即马去到遐时阵做淡薄便便伫遐坐，即马时阵徛大遐，唔敢讲话。唔敢讲，迄个蛇落架已经够腰啊！我想讲，一般人是袂看见，迄落架在当架中死去啊！伊甲讲，啊，你跪菩提才是要创啥？伊讲，请和尚慈悲，开甘露法门，广度群生。伊即嘛讲，主实相，唔是语言，唔是小善根的人会当了解。小善根，即个小善根，伊即马就毋入去厨房，拿一支戒指刀，对手破咧，准剁断去啊！剁断了，迄个达摩祖师讲，这个是上根器，即款叫做上根器哦。阿叔今日众生，你若无要精进，你要得到法，要正法开悟，不可能。啊、哦！所以我咧讲，上根离气，还是真真正正未来佛的继承者，佛陀的继承者。那么讲，会用一种叫入，
我到尾即道通传承，变到即个大家知即个典故。牛母地含伊讲到啥物啊？鸡同鸭讲啊，吼、哦，即、這个是住在即个人间的福报人，但是讲到讲的是人天下风了，你都不懂接受吼。即马搁再来。现在这里有一个叫做索隆禅师，他去问德山，对去问德山宣讲，他说众生自性，说顶面这圣人用什么法去指示人呢？那德山宣讲五种无语的，五种当然是去指禅宗，因为他是禅宗的继承，才是五种无语言，嘛无法通好人安。啊，即咱知影嘛？迄时尚的立体，唔是对外来，敢是对外来？我嘛无法通好人，啊，我嘛无语言，我个咧开始啥呢？迄个时阵，即个所说什么？家己准备啊，有点生物，有点生物了呢，即嘛等来。现在以含雪峰禅师同一个所在的道场，总共和尚，你去雪峰遐，你得到啥答案？吼、哦，讲我空手去，嘛空手答案，我嘛无得到啥，人德山上干嘛无好等好过？啊！即地主讲啊，既然无你去啊，要从啥？伊讲我若无去，我嘛唔知。雪峰，雪峰讲我若无去，我嘛唔知德山无物件能好过。啊，我嘛无唔知讲我本来无欠亏。敢听有？我本来无欠亏啊。吼、哦，这是因两个对答出来代志。所以咱即马来聊讲，凡所有的，就是世间一切事物。世间一切事物是有性别，有得有失。吼、哦、啊，所以《心经》讲那个无得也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。这样懂吗？你并不放弃啊！啊，你要去求法，要哪求法？要去求道，要求什么道？你并不放弃，你要去求道。即嘛，即点您来注意。但是即嘛，你如何透视过无？这个文字语言去了解迄个模式的，去证悟迄个模式。等下吼，所以即马真来对人吼，苏哥给两页讲完吼，互人看真嘞。即马有一个林泽，林泽禅师，苏就是林泽宗的第五十代。甲像静心宗落来，声闻大师因拢是，因咧拢临济宗的，或者后代弟子安尼。声闻宗落是49代，阿元洞也是50代安尼。然后这人，这个临济伫弘辟奇闻的问下，问伊讲，什么是佛陀的大义安尼？怎么讲？临济问弘辟，什么是佛陀的大义？伊只一个甲问，总甲讲安尼，书总甲讲，讲伊莫名其妙，我而且搁再去问一遍，伊搁讲，现在第三组搁去问，搁讲安尼，所以唔敢问，唔敢问有一遍去参悟这个大无禅师，啊，我想那问阮书安尼，讲什么叫佛陀的大义？问三遍，你又讲三遍，我嘛唔知我错伫对。伊甲讲哦，方便，脑部心情，甲你解白安尼。伊应该开悟，这个什么人开悟？临济禅师开悟。相当于呢，
佛法的大，佛法的大意就是讲迄个无生法嘛，不能讲啊，你怎么问呢？所以伊安尼个暗示了后，讲我到底方，伊家讲方便脑部心前，家己改迄个答案呢？讲好，原来是安尼，伊家开悟出来。所以这个话在讲在拢讲是讲诸法实相。本来面目，哈、哦，所以这个妈祖有人问讲，讲什么，哈、哦，叫做南无西拉伊安。伊讲你呐一口气，会当吸真正江水，我甲你讲啊。啊，这一口吸进健康水是无可能，但某一些来伊嘛无可能讲，用文字嘛袂讲出来。因为坦白句讲，向上一毒至极处，全性不断。吼、哦，啊，那么另外一个问安尼啦吼，讲一个正道的人哦，一个开悟正道的人，哦，哪有人敢问？哦，迄款的水准是先做啥呢？如果讲亲像下到食着蜜，哦，下到就不能说嘛。下到食着蜜，甜在心头，说不出口。所以开悟人的心。和一般无开悟人心无同，啊，了解？迄个开悟是迄个无生法的问题，那个是不能讲的，讲出来就是唔对啊。但是，比如讲什么叫做中观，我咧讲也不能讲。但是有做中观论，就是甲咱说，甲好咱去开悟迄个中观一度，中观是不能讲哦，哈、哦。因为那个是非语言可说的，哈、哦，所以就一个真啊，这个中观是袂讲一咯，但是恁会当借龙树菩萨的本中观去体会，去经求经求经，讲原来这个是非有非无的，非有非无，有有又无安尼，迄、那个叫做中观，所以自性非有。嘛，非无，所以唔到这个大乘起信论讲，如是空，啊，如是不空，对吼，这咱读过啊。我今日即阵若要真真正正，你若无相当的这个毅力，啊，未用入法。啊，法师那是对弟子的教育，对这个中心思想讲，将来变作引出你接近这个。那么，迄个法师哦，更加是胡说八道。唔过用语言讲的法师嘛是胡说八道。哦，所以我甲恁已经甲恁，即么最首先来吼，为毛结经讲到真啊？后壁咱嘛查一句话啊。文殊菩萨问，为毛结大师讲，什么是不离法门？为毛结大师甲文殊菩萨讲，无是无说。无表示也袂讲这样呢。像我到这为某个大师问文殊师利菩萨，文殊师利菩萨点点啊，安尼两个人意思相像无？伊讲无是无说，就讲袂讲是袂表示一啦。安尼用文字讲是那偷出迄个点啦。但是文殊师利菩萨干脆无讲嘛，伊就讲无是无说的，我干脆都无讲了呢。好、哦。啊，即嘛，伊即个无时无说是透做讲，即个物件袂讲尽，吼、哦，袂表示尽。不过佛陀念法嘛是表示，敢听无？嘛是表示啊。啊，表示不过伊无说啦，伊讲迄个，即、这个问题就是不离文字嘛。啊，所以伊不离文字都透析出来嘛，有透析无？有结果嘛？有给人影响？
啊，不离文字是教我变啊，是唔是教出来的对啦？教依我主讲。我现在讲你们懂听懂吗？啊？所以这个叫做三性动入一法性。不过你若无基础，无效。啊，不过你有法的基础，你若是错误，嘛无效。所以我咧讲哦，文字上经典的注释哦，有些是资料真好，有些是资料有一些偏差。他说你今天也不能再说真注心结合思维，那么偏差归偏差，说来就过。我跟你说，你连你自己都什么都不知道、哦啊、所以一定要先有文字法则，接受文字法则，德山双感也可以住在金刚经，这也是相当水准的、哦，神功读足侪册，看足侪佛经，嘛是水准啊。不过你根本就无啥，无啥，因为你今仔日才单讲，这文字并无普贤善，啊个普贤善嘛唔对，所以唔敢去淡薄遐，表示迄个君主的气概，是一个真精进的这个佛弟子，伊都破开，咱淡薄要加修，淡薄加修，唔是安尼，就伊就好，安尼就到尾就蒙出来。伊就已经了解讲，原来迄个是无实无虚啊，迄个是袂当表示啥嘛。哦，所以迄是咱的目标，迄个叫做啥？迄个叫该共处一秒清净道，啊三性同入一法性。即马计讲是即个，但即个是不离文字，啊了解吼、哦，好。反正给大家转来，好，这么来哈。第二无我，这无我平等是用法界经常讲三性菩提伽罗，伽罗啦吼，动不可得。啊，这句来讲，算是心经讲得无所得果，菩提萨埵吗？哦，即马来哈，在即个无我中爱平等平等，所以我妈讲，即、这个阿罗汉阿个有集幻，阿个集我，伊本来的思想无破，我想人想无破，所以但是我想人想无，所以伊的开悟是无达到平等性地，是有即个根本地，即道是叫法理上是阿个有即差别嘞。假使讲吼，今仔日个人执法一文字也唔对，是你个人吼，但是当然啦，个人的这个世代和谐的问题啦，家庭环境的问题啦，我你讲啊，你要突破不可能，可能今生不要劳力来世啊，吼、哦，为人听风听啦吼，家庭的这种引来嘛，佫真强啦。白家爱母家爱嘛，够真强。啊，这边去甲恁讲，恁嘛都袂怕。啊，不过这种的情形，有的是绿灯上，啊，够真强。袂当过着一个较困穷的生活，专心向道学安尼。啊，你若讲无专心向道，当然你的基础都薄弱。啊，基础薄弱，你要去开悟的根本性地，啊，够要达到平等性地。迄个伫树伫个中间就安尼嘛，吼、哦，先分别地，啊，平等性地甲达到台湾境地。不过有那是安尼啦吼，有那是爱三大阿僧祇劫啦。不过今仔日那是早日放下，是早日开悟，早日证啦。有那是安尼，好真来得到讲，无我依然是平等，唔过罗汉还佫有我。上界无伊嘛讲顾家己解脱，即个叫做好乐啊，那个幽默。啊，你若讲放弃我，啊，将即个整体、即个众生当作一体，安尼即个平等性点嘛，思想的破。好，安怎样吼？所以袂使，我那袂使讲，将来吼，
父母既然平等，所以当讲这个字性，啊，迄个是大性。不过这个这句话吼，我认为啊，佫有这两句，啊，佫有尊重。字性都有级，有一个级啊，但是伊都爱父母平等安尼开动。好，啊，嘛即嘛一个问题哦。今仔日你若达到母我平等，当然你都无困在个人阶段嘛，你都一定要众生共阶段。哦，啊，做进来凡事说三性，诶，有情差别，哦，伊讲未使建立，不过事实都安尼，嘛未使讲无建立，啊，不过是佛说一性呢，所以叫做无二亦无三，啊，地佛方便说。啊！你无道理，无解众生安怎去解义解脱？所以殊胜地都和众生解脱。十二因缘嘛，嘛是众生解脱啦。但是菩萨的大乘，伊个别别解脱，伊嘛都叫殊胜地啊。好、哦，不过伊尊着大乘，系平等性。所以我讲一句真言啦，吼，合法的中间例子，那无政治根，就是等于无智慧嘛。啊，无智慧等于在于属性的中间，你就是嘛就无明啊。我讲你有听有啊、哦？啊，你呐在十二因起法来甲讲，算是你有那无明。好、哦，啊，你今日八正多条，重要就是爱有正见，正见就智慧嘛。啊，你要破无明嘛是爱智慧，啊，你咪烧香。啊，佫讲呢，六波罗蜜行，你要行。你头前去五行，你若无放一下，你无智慧能够破无痴嘛？就是因为你还佫无痴，所以你有惊贪，吼、哦、有非凡，有嗔畏，啊来有害胎，啊佫再来有散乱。啊，你这物件你若佮无净土，你智慧袂生。所以这五行就是无痴，啊无痴就是破坏智慧。我讲咁听有，无知就含智慧相对嘛。啊，所以你若是有智慧，就破坏无知安尼。啊，所以头前才先放下落，头前在你若甲放袂落，讲拢白讲个，听嘛白听。因为迄种有执持我的成分伫内底哩，是甚原因？甚物原因非凡？迄算是为着这个身躯四大家伙嘛？咁是？什么问题放不下，算是说法的惊叹。我刚刚听有说的惊叹吗？为什么你的亲人心也是因有对方的这种问题给你糟蹋？你看不去，不开去亲为，这个也是直接的啊。啊，为什么你会糟蹋对方？对方需要给你糟蹋，你都不欢喜，这个你也是直接的辛苦啊。为什么你分担？因为这个身躯你话落落的，你就疲劳，啊，就感觉无爱做，嘛是为着这个身躯，心会去散乱，嘛是你家己我温心去散乱啊，安对不对？啊，所以这点来讲，为着这个身躯，就造成惊贪嘛，啊，造成非凡，啊，都造成轻畏，啊，搁来造成排胎，啊。啊，再来造成到这个散乱，啊，再造成这个无尽，所以无始甲包含头前迄五行都对。哦，啊，你要会当求出智慧出来，你无求出智慧，当然这个是头前这五行放下，智慧就生，生就搁破无始安尼。哦，所以真来得啊，真来得，无论你属性提十元起或甲六波罗蜜，拢总是一定要有智慧。智慧破无明，智慧就是正见。对吼，属性在正见啊，啊，即马搁再来智慧，就是会当去破无明，较袂去造业。智慧就会当搁再破掉这贪嗔痴啊。对，我记得，安尼你今仔都无智慧来甲讲，安尼讲一大堆嘛无路用。什么叫做是体相？迄个不留文字，要什么叫做是什么？都无名无字，吼、哦、啊无头无尾，啊！即你敢有可能，因为你无智慧，敢会当体会这出来？所以智慧
生，才能完成一切功德。哦，所以真来得下，本来无代无效哈，定，当中是以无代无效无我平等，啊，家来讲一生法咧。不过众生有二乘心，不过道下才转出来哈、哦。所以这个第三叫做解脱，解脱那平等。但是照讲解脱平等是两种身份，它叫做解脱平等。如果你那是阿罗汉含佛，既然都无共水准。阿弥陀佛是解脱无平等，所以真来在讲，佛如如幻同样拢断烦恼障，但是同样解脱。可是这个若要甲讲平等，应该是拢无啥平等。吼、哦，安怎讲？因为心发心无同啊，啊，甲作业无同。但是经典中有讲三乘同齐解脱传，是解脱平等是无唔对。二乘的圣人甲阿罗汉，伊嘛是爱净度一切业色啊。哦、所以二乘的圣人，伊的水准、自修方面，佮达到不同地嘛。哦，拄啊，即个佮菩萨地，即个地别地不同地。可是后壁一段路，伊就无行。哦，所以真来在讲，经典中有人讲三乘同齐解脱传，同入涅槃。哦，啊，即、這个伊计讲安尼嘛，会使讲一生。啊，那安尼都无分别二三出来啊。哦，即嘛，这是一注解嘛。第二注解，伊讲解脱，吼、哦、啊，今来在问两个解脱第三，啊，即第四叫做性不同，性不同，讲众生的根性无同，啊，根性无同，是安怎根性无同？就是往别无同，根性较无同，啊、哦，迄、那个勇气无同，所以佛即、這个孔夫子唔敢讲安尼嘛。你若要达到大乘，这个用佛来加参杂啊，吼，一定要有智慧用。那是讲说无智慧，啊个无慈悲，啊有慈悲个无勇气。那么这个当然，你要达到大乘菩萨道，去为个人牺牲来为众生，无可能。重要同你今日水准有够，啊你发大心，啊，人主的心有够。啊，个发大心，啊个勇气，牺牲安尼，安尼较有可能。况且确实啦吼，即个你蛮个怀疑啊。伫即个动，咱即动体中间哦，都讲叫你来舒服，叫不管在个来去倒卡就发了。所以你讲都会当达到即个小小要求，敢会当？敢真正无用？哦，刚才这点你都做未到啊！吼，下当去都唔肯去，做未到，你咩啊？那个第三，这是小医生俩咧，都有别个单位讲我拄含同事约要去佚佗安尼，嘛有单位讲啊，我拄几个月前我有招我某囝要去对佚佗，啊，你搞看，你个人的这个问题你都放未了，所以变成伊不管怎个未当去。个布置也袂当去，安尼叫做凡夫啦哈。即老吹要个白起哩吼，可能无多。向上，不可能。啊，所以你今日若无向上，无去正常正常，点点滴滴去正常，那么无可能到极处，啊。一个私心啦，五执啦，自我执啦，拢伫咧嘛，所以办法你袂当通达起来。啊，所以你到极处，这是袂讲出来，就是讲你无可能到极处，讲无可能开悟，无可能证，啊，不就等以后嘛，哈、啊，你知哦，等以后。这一点仔小小工课袂当配合，唯有等你啊！安怎吼？所以进来在甲讲，进来有那咱来啥？性个性无同，就讲众生的根性无同，所以这叫做不定精神安尼，不定性啦，无定性啦，听好无？今日甲你讲，恁点点啊，大家听，我甲你讲，你会听出这个意出来。
啊，我都嘛无多啊。啊，讲恁卖欠息，嘛是无啊多。咁真真正就讲拜五，真正有工课无闲，家你袂当来。哈，啊，这嘛是你的分段心嘛。啊，你无分别地啊，你也分别讲今仔日即课是真重要。啊，你即嘛无，你即嘛得法都无，哈。你这个话要一话就较困难哈、哦，所以今来在讲，大乘、小乘各有一分。但如果你来当回修向大，哈、哦，回修向大就可以成佛啦。所以大乘可成佛，二乘成就自度。啊，你若回修向大，就会当成佛。最熟悉的代志哈，啊，回修向大是小乘向大乘嘛。加一个慈悲道念嘛，啊，勇气面对众生去努力安尼念嘛，哈、哦，所以呢，得用这个不定性的人，一定要改讲一声，好记了解讲，今仔日要成佛，一定要一声大声，安尼才当成佛。这是佛陀是当时对这尊者嘛是安尼讲的哈，但是第五甲第六得到两意乐，这两种的意乐。意外哈，第一就安尼人来甲讲，立他为主，主他平等。比如讲，你今仔日要修大乘，一定爱树立主，哈、哦，树立主来立众生，哈、哦，用平等心来立众生，好立以为家己，安尼叫做主他达到平等，安尼才会当圆满个人来大乘安尼。如果你今仔会当说了。可是你无迄个立意心，我甲你讲哦，要成佛嘛真困难。那像当时甲咱讲迄个道生吼，记者吼，伊个因师伊个讲经无人要听，啊，若无人要听，当时伊就去问因师，讲我发音唔对，你讲唔是因为你过去得志惊人糟蹋，就开始来处理个代志嘛。要惊众生，你惊对众生若无这个烦恼，同好家摄受，还是无这個平等心来摄受？我跟你讲，众生要助你成佛嘛困难。安怎讲助你成佛？因为今日你要发施功德，众生要有众生给你度。假使无众生给你度，就是等于你无摄众生，哦，你就这条路行了真轻松，行了真歹行。比如讲，你要办一个法会，无人。啊！你要讲一个叫众生，这个无人。总共你发起真正个，不过你过去时都无立众生，当然无人。虽然讲发起真好，但是人都无必要给你听。啊！你如果多众生，吼、哦，所以进来在搞讲立他为主，助他平等啊。所以咱大家吼，师兄、师弟、师姐、师妹，你来当团结一体。可能未来吼、哦，更加好安尼。啊，你讲地震来得分别两句话，啊，你都分别，代志唔是细条哦。我跟你讲真正，行到到尾吼，这代志唔是细条，大条。好、哦，啊，你若讲地震来得小可有一几句的摩擦，哎呀，继续心在动，现实都无水准，搁在将来吼、哦，可能。有那冤冤，有那芥末。啊，你芥末唔是讲一两个芥末，将来什么人都未使去糟蹋着你，什么人都未使甲你讲着去刺激你。吼、哦，啊，你都讲在咧高兴安尼啊，安尼你都无障缘。你们要搞清楚哦，这因为你要有障缘哦，这是晚期开始来呢。恁含我过去都结缘了呢，你们接受不接受，我不晓得。哈、哦。啊，那迄个小乘的、小乘的念佛的，起码有地主啊。迄卖药、迄个消化嘛是有地主啊。迄嘛是过去有好一个人啊，无那当然。爱怎样哈？你有水准，但是你搁养孽障，自他、自我、他无我平等，安尼个看法。我跟你讲，反正你若无人善人来，我输你。像道安、哈、哦、道生，到尾遐鱼啊，拢来出去做人，拢来听伊说法。啊，你今仔日啊，
这个孤单，那个孤单，那个孤单。我跟你讲，那不是小条代志哦，哈，大条代志。这个附近来就那比如哈，给他这众生坐，多那些去大楼，安听无？那些去大楼，众生少，就说啦，这楼也袂使跳相关。你这个空也会当关注破。你做的基础大，愈贴愈贴愈悬安尼，安听无？啊，你这个也唔结连，那个也唔结连，哈、哦，后尾我跟你讲，原来是好看好看哈。即嘛，这个是假讲安尼哈。这个个第二就法来甲讲，哦，照讲是诸法是无差别，法来平等是无得，不过爱了解哦。这个是哦，看根基来接受的。接受下来之后，所以这个有情即法。平等来讲，哈、哦，所以声闻声闻那叫做佛。不过一句话哈、哦，我是无啥同感，因为声闻声，既然你独善其身，就是无达到佛的水准，无大悲心嘛，是不是？所以要有那是得爱，哈、哦，回首向大家当成佛，啊，无安尼，就一句话就无啥对等啦，哈、哦。成功因为开悟，证证无相法，这是无唔对。但是声闻声就是佛，这句话是无啥对当。不过伊会成佛，安听好无？因若转修向大，绝对成佛难。因为佛就是福慧相修啊。哦，啊你刚才讲阿罗汉是地念嘛？佛这个真明显的这个法，就跟咱讲彼地相闻。啊！你今仔日二性的人，你比都无发展起来。当然，你要讲佛，可能这个是敢那像有一点仔矛盾伫咧，勉强讲是安尼。但是伊那是回首向大嘛，是成佛。哈、哦，总是爱回首向大，用这个阿盖当面看，所以第七叫做化。佛说我过去中嘛做过声闻，哈、哦，嘛现缘觉，阿盖就了凡。但是我今日嘛成佛，啊，这么这个就以有声闻的根基，啊，到缘觉的根基，同时世尊这么伫大通地成佛了，以做十六王子的其中一个细汉的，让大通地成佛嘛，先甲讲殊胜地三转法轮，三转十二形相，这是第一步讲的，第二步甲讲十二缘起法，哈、啊。啊，像这个众生要教众生解脱，第一步爱甲讲殊胜地，这苦就袂多。当然，今仔日咱来修起来诸道，安尼咱有那叫做声闻声，所以佛陀那做过声闻声，这是对。但是十二缘起法，气度无明，在大通地生活的时代，十六王子都听过这法啦。啊，听过这法，当然伊嘛是有这个十二缘起法的基础，伊嘛是断无明嘛。啊！以后卡替大通地生活讲妙法轮罗经啊！恁听到看到迄个本道章，迄是对几只？好像对这个迄片上面片，改成画像如何看哦？阿那无道具，唔是伫画书片里个。等于个偏光，我真袂记住。伊嘛是听过啊，啊听过，像这大通地生佛入灭了，伊就开始十六王子拢发挥菩萨道嘛。啊，所以今来对个讲，伊讲安尼啦哈。但是伊嘛会生佛就无唔对，但是伊佛会生佛，就是因为伊有转呐，回首向大，唔可当成佛，那无靠可能。所以今嘛有无量阿罗汉呐，伊有的是佫回首向大，有的转入灭嘛，伊无被插完嘛。哦、但是现在他说法华会上下离婚也是蒙佛授记，有的也是佛所变化的、啊、佛所变化譬如说呢，这个佛的佛所变化，譬如说这个法华会上有文殊菩萨嘛，文殊菩萨是东方乾隆的佛来变化来的、啊、现在他说法华会上下离婚蒙佛授记，有的是说他也是佛来变化，哦、啊，不过这是有的讲的，但事实有整理的经典有无？我无看到安尼哈。哦
所以有人讲是夏利会贪污腐烂。要将伊的这个过去诶问题，就是夏利会有来修行，啊修行修了行中，唔知去听什么人说啦。啊，伊唔敢讲，我着爱牺牲来讲度众生，所以伊唔敢要下一个目睭吧。下一个目睭，迄、那个青年是天然来较可惜的。啊，不过伊起青年心甲对咧做蒙抓，对吼？啊，到尾蒙抓甲谢尊去甲救出来。不过有无吼？有诶讲有啦吼，讲是佛来变诶，但是第八叫做究竟，安怎究竟佛性？最为究竟，哦，阿那二乘菩萨迄时还未达到究竟，菩萨是已经有正定兼正觉，阿那罗汉是正觉无正定，阿那佛尊是正无上正定正觉，唔好叫做阿那陀罗三藐三菩提，对吼？啊，所以这个内底吼，来甲讲佛性最为究竟。好啊，当然佛性最究竟，袂使讲声闻就是佛啦。这句话就前后矛盾滴咧。哈、啊，那安尼就变声闻先嘛是究竟啊，啊唔过无究竟，所以这个一性以上叫做不留一性啊呢，都究竟啊。所以这个就是唯一的究竟性，就是一性唯一的究竟性，有上种种的意思。所以讲佛说一性，重要是一性，无二亦无三，哈、哦，啊个地佛方便说，二性是方便说的，所以二性未使讲二性佛。好，弥勒尊老，好，弥勒尊老。